马国明在家招待好友们，汤洛文穿睡衣出镜，同居爱巢曝光，装修温馨。蔡思贝在个人社交账号上分享了一张大合影，他配文说过了一个很多笑声的晚上，感谢好友马国明、汤洛文的款待。马国明捧着蛋糕坐在前排，只见他穿着黑色上衣，造型简单，难掩气质。已经48岁的他，皮肤紧致少皱纹，身材也没有发福，冻龄有数，状态大好。汤洛文穿着深色睡衣出镜，没有化妆，以素颜示人，打扮居家。他的皮肤白到发光，五官立体精致，外形真的很出众。事实上，马国明、汤洛文已租房同居一段时间了。从这次派对的照片可以看出，两人的爱巢装修非常温馨，相信他们花了不少心思布置。出道多年的马国明参演过很多影视剧，成功塑造了一个又一个让观众难忘的角色，还多次获奖。两人恋情传开后，外界都很祝福他们，并希望他们早日修成正果。